OK， 完这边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身后啊，北京又来到了三峡的伟捷车业。那大家知道，因为6代最近在调整售价的关系所以连带5代啊、5.5代的一些中古车价都有一些调降的一些幅度。这些幅度其实蛮明显的如果你们过年想要远距离通勤回南部的家，我觉得其实如果有家里有小孩，人数比较多的话，现在这个时间点购入5代、5.5代是我觉得阿北个人其实是蛮推荐的。但是呢，这具 L45的引擎基本上它在一些使用里程上大家知道它是红缸内直喷嘛，它有一些耗材是需要做一些注意的部分，跟一些冷却的部分可能会需要你再多注意一点，因为它毕竟是一辆涡轮车跟你过去使用的 NA 车的习惯有点不太一样。那我们今天就请年车系最多的杰哥来帮我们介绍一下5代啊、5.5代啊，他们需要注意什么样的问题，在保修上、在保养上，让你在可能在过年前签车的时候，能够一趟路老远回老家，能够更安心、更稳定那我们等你见，走喽。Hello， 杰哥。不好意思，是因为那个 CRB 它的一些促销的活动的关系对。现在那个5代跟5.5代在中古的市场行情上，是不是会变得比较亲民一点？大概就差10万块左右。那你们这边客人入手会有变多的迹象吗？有一些可能他不是开 CRB 的车主，他可能在选购一些中古车的部分，他会去换 CRB 5代。就会换5代或是5.5代。我看过你之前的一篇的 TikTok， 算是磨损消耗吗？还是那种一些小问题会需要注意？对，就是有一些像它的燃油系统有一些耗材，就是要特别注意，还有一些保养的动作，就是要按照它的里程数来做这样。我有看到那个供油3宝，对，每一台都会遇到吗？不一定，大概就是可能大概10万左右，有的可能比较早就是7、8万、5、6万，它会出现一个燃油过容的故障码，那就是它燃油3宝可能有问题了。所以它跳那个故障码的时候是会锁动力不让你开了。基本上它如果亮故障码，它就5灯奖，它就全亮，也可能它会锁你的动力，所以一些跟车系统啊，或者是有一些附属的东西，它都会锁住。基本上就是一个备用软体，然后让你开到保养厂去。这个维修贵吗？这个部分？这个维修原厂大概3万4、3万5左右，但一般的外面的保养厂维修的话，一样用原厂料部分，大概2万5到3万块。它是喷油嘴塞住吗？还是？它基本上主要的因素不在于喷油嘴，主要的因素在于它的高压棒它会磨损，磨损以后它脏东西经过油轨以后就会卡在喷油嘴上面，因为喷油嘴上面的喷油的洞它是很小的，一些杂质或铁屑的话卡在上面，它会造成它没有办法关闭，关不住的时候它就会一直喷，所以是它那个磨损的铁屑卷进去，对不对？所以基本上才会是主要喷油嘴，还会换到高压棒跟油轨，他们都会换，因为全部铁屑会在里面杠的。对对对，所以这部分就很重要，就是喷油嘴是需要定期清洗。如果你定期清洗这个喷油嘴的话，你就比较不会遇到这个喷油嘴阻塞的问题。所以在我们那个清洗工具其实也是，就是一个特供，然后一个专用的药水。这个你会建议多久清一次？这个大概3、4万公里就做一次清洁的动作。贵吗？不会很贵，1200块而已。那所以我今天购入一台中古的，因为我就先洗啦。如果你不知道它有没有洗过，或是你调不到记录的话，会建议你先做一个最基本的清洁的动作。保养的时候就一次洗。对，就是不要等到它亮灯，等到亮灯的时候你就来不及了，你就是要换了。对。那它还有一些什么问题？比如说像它的 CVT， 我记得它的 CVT 的油它没有办法更换到最里面的。主要就是它有一个过滤的滤网，侧边有一个滤网，然后底部有一个滤网。然后你换油的话，有一些沉积在油底壳里面的一些比较脏的油是换不到的。通常就是可能8万公里会把油底壳的滤网拆下来做大滤网的更换，还有一个底部垫片。然后对，上面还有2个磁吸的那个吸铁屑的，那有把它拆起来做清洁的动作。对，然后侧边有一个小滤网，大概4万公里更换一次。OK， 这个车5代跟5代还有什么问题需要注意？你说5代的部分就是方向机啊，方向机要特别注意。它的方向机啊，就是很容易会出现，就是如果你转到底或者是回转，你要转一下，会感觉它卡卡的。
那卡卡或是有一个啪啪啪的声音，那就基本上那发动机就是有问题。这个原厂还有保固吗？5代到现在？这个他们有做一个延保的动作，大概15、6万。其实你有遇到这个问题，可以开去原厂看一下，你们有没有在保固的范围里面？要不然这个换一支发动机要3、4万块。那它的引擎本体会有什么问题吗？引擎本体的话，就是你散热一定要特别注意，就是如果说你是原厂车，基本上比较不会有这个问题。但是如果说你有去做一些改装的话，你散热一定要做一个加强。那么它的温度如果高的话，它气缸床很容易冲掉，烧毁。对，但是如果冲掉的话，就是一般维修的话，就是拆上半座。但是基本上，如果你本体已经有变形的话，可能就需要大修。那如果说你只换上面的话，就是可能撑的不是那么久啦。对，原厂引擎也会遇到这个问题吗？原厂也有遇过这个问题，但是通常里程数都是20、30万以后。所以它有可能是其他周边冷却系统的一些对，因为其实这个风扇啊，这个机油温跟风扇，它基本上在怠速发动，你没有看气，它大概都是在97度，它才会转风扇。那如果油温的话，都破100了。如果我们风扇稍微有故障，这个地方就有可能直接就压起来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它风扇基本上是2个，一个冷却风扇，一个冷气的风扇，然后它2个正常运转的时候一定要同时运转。一个没运转，它温度就会比较高一点。OK， 对。这个有建议里程做更换吗？就是预防性会比较好。这个风扇会坏，大概都是接近在20万左右。15到20万之间，所以差不多15左右，你可以做个预防更换的。对，然后风扇它在更换的时候要特别注意，它的2颗风扇在运转的方向是不一样的。那风扇贵吧？风扇不会很贵，大概3000块以内。然后又可以再撑10几万去了。对，所以其实还蛮好养护的。OK， 其实不太贵，可是第一次刚入手可能稍微整理一下。那这个车的保养的话，比如说第一次回来建议机油的番号或者是选择的话，这个机油就是因为它是缸内直喷的，所以你一定要特别注意，就是你要用 LSPA 来认证的机油，它才可以使用。原厂可能会帮你加020，但是我们就比较建议你用5W30， 5W30可能会比较适合一点。台湾的气候对，因为台湾的温度有时候夏天真的比较热，塞车。对，要不然你的其实你没有装油压表，如果说你有装油压表的话，它的机油压力会很低，或是你有激烈超价的话，也建议你用530，这就不建议用到540了，有点太难。又太多。对，要530是比较刚好的。好，然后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们刚其实有看到涡轮，它的原厂涡轮是不是？原厂涡轮就是排龟那边，它可能大概在15万左右，不一定啊，看人开，有的人10出头就它会裂掉，所以就会发现就是增压会比较慢，或是反应会比较慢，这个部分你又看不到，所以一定要整颗涡轮背面那边拆开你才看得到。但通常有一些涡轮它如果坏掉的话，会做一个原厂涡轮的替换，或是做一个升级这样。可是这个涡轮坏掉不像我们以前玩Impreza的时候，可能轴心歪掉、吃油会冒烟，它不会，对不对？它不太会吃油的问题，所以你很难判断。对，你很难会发现。对，如果你没有涡轮增压表的话，就是接仪器上去看的。期望值跟你的实际的增压值差异很大，那就会有反应过慢。你可能开起来怪怪的时候，可以来找你稍微擦一下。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因为它可能它的范围还不至于到跳故障码的部分。对，然后如果这个部分的话，你就需要使用仪器上去看。如果你也没有装一些侦测的表头的话，但是如果说正常你开都没问题，也并不需要就刻意去拆它啦。其实它这个原厂的涡轮很便宜，它整套这样。整个才22000块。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比如说因为买这个车基本上，其实基本上如果是5代后，它有可能已经过保了。那我们可能会可以，因为这个车很好写啊 ，Home Data 这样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因为这个车毕竟它是涡轮的，所以它只要做一个内写的动作的话，基本上马力机都可以多20-30匹左右。对，但是。这个会比较建议，就是它有一个扭力的值，那个不能放太大。CVT。对，所以这个可能如果你说呢要去做一些软体的编写的话，还是要经由专业的，不要就是拿一些罐头来灌。对，所以变速箱其实也要保养得很好，就是可能我刚刚说的自排油冷却器那个也很重要，要不然其实它这 CVT 的油温是很高的。变速箱有的需要常换吗？这样改装的话，我建议你最起码4万公里一定要换一次。4万就是换小绿跟3个垫片，还有变速箱油。那如果说有的人2万就换的话，就单换变速箱油就可以。那其实保养起来也不会很贵啊。其实它这个保养起来，那个机油含油芯也2000多块而已。
哦，所以我来一趟，如果我做单纯的方，可能我2000块就可以回家了。大概2200块，就含机油薪就可以回家。就可以回家。OK， 那还有这个车养护上还有什么？这个车养护上其实还好，它这就是可能在点火系统，你可能跑个15-20万，它可能开始衰退或是损坏，那就是可能你可以换原厂件，或是换升级的。对，强化的烤耳那一些也可以换，可以换改装的一些，或是升级件。改装的话，你会换那个圣帕斯他们有出改装的烤耳，或是你换 FL5的原厂的升级件。FL5就是泰拔啦。对，泰拔拿泰拔的直接来，我们都是拿泰拔直接来做升级的动作。那会跳码吗？不会跳码，完全不会跳码，直上就好了。对，直上就好了。火星塞沿用原厂的8J8S 的规格就可以。这个 CRV 的火星塞它大概可以用6万8万左右。我们比较建议6万公里换。对。那如果现在还在观望的人呢，你会建议他买到比如说多少里程内，然后或者是什么样版本？如果说真的有兴趣买这种车的话，就是会建议买低里程的，就是可能里程数大概10万公里以内的啊，可能贵个5万，我觉得 OK 的，就是里程数比较低，它至少养护起来可能你也不用花那么多钱。有些耗材你可能还不会遇到。对，虽然说它不容易坏掉，但是至少里程数低的话，多投资个5万是值得的啦。对，然后有那么大空间的。对，所以还不错。OK， 难怪现在很多人在找。对啦，如果说你的预算大概在5、6、70万左右的话，这是蛮可以入手的一台车。OK， 好，谢谢杰哥。不会。